大家好，欢迎收看《爱上厨房》，我是 Lisa。今天我们来到烘磨坊，我教大家做黄桃蛋挞和紫薯蛋挞。起酥起得很好的蛋挞皮呢，你必须得用那种起酥机来压，就是它一层一层这样压，才能够把它压到够薄而且够均匀。然后中间一定要加就是最好的黄油，才可以做到最好的效果。但其实正常如果说我们自己在家里制作，那你用擀面杖是擀不出这种效果的，就建议大家都还是去买现成的蛋挞皮会比较好。